接上个视频，我们来看一下真正的故障点是什么。咱们用最传统的方式，用汽油去测试一下，发现这个排气门漏得很厉害。经过我们检查，4个缸每个缸的排气门都有不同程度的松旷，最终的解决方案就是更换排气门导管。接下来我就告诉大家怎么去更换这个气门导管。这是2缸的。首先我们需要去车床加装一个工具，然后我们需要把不锈的那个气门口绞一下，全部纯原厂的配件。说一下这个车的正时，去揉我们对 OT 点，头针轴上面用专业工具卡死。好，发动机我们已经组装完了，听一下声音，故障码也已经消失了。好，给2脚油，听一下声浪，非常完美啊。